敢跟我师父抢女人，向佛面前先答题。驾，悟空，你靠边，让我来撞死他。一斤铁跟一斤棉花哪个重？哦，一斤铁重，铁重。哼，笨蛋，一样重，你太没有头脑了。哼，啊！我操！师傅，师傅没摔是吧？哦，好，我说了你不听，师傅。脱节棍子无偿加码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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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求求求求师傅，我给你钱，我给你钱。师傅，豪哥说给你钱。真的？哦。啊！哎呀，空啊，你没事吧？不瞒师傅，俺老身现在身上一分钱也没有，等俺以后赚够了钱，再来孝敬你老人家怎么样啊？啊！福叔，你现在就得拿钱给我。俺现在真的没有钱。上次去银行查了，卡上还剩下1.35块，取不出来了。你没钱还跟我讲个屁呀、啊？没钱还讲什么师徒关系呀、啊？师傅 ，sorry， 你回去吧。啊，老大，您真的要炒我鱿鱼吗？顺我者昌，逆我者亡。对不起，我意已决。既然师傅执意要我走。那就别怪我把你的手机号码到处乱写。写吧，我不怕你了。写完之后再加两个字，办证。我操，这么狠毒。告辞。站住。为师已经决定好了。哦，你还是留下来吧。